开饭了，来，满满一小锅啊！来，媳妇来个大锅头。哎呀，嘿，来一个。哇，慢的很烫啊，媳妇。哎呀，这大米这个，哇靠，这个大米，你这有没有大米？有。来，把大米拽出来，看着火，来，媳妇尝尝。哎，老香了。香不香，媳妇？如果你也喜欢吃鲅鱼，给咱夫妻俩点一封信，谢谢了。